我哥把酒店台球房给租下来了，大家都在那边。我要去找一趟教练。你要是不着急的话，想不想去啊？你想让我去，我就去。哎，小师妹来了。师兄，今天这么早？小果儿，我以为你至少晚上才来呢。嗨，我教练找我，你们怎么都过来了？本来要去参加巡回锦标赛，但是六哥说让我们先过来这儿，估计是担心你一个人自己参加职业赛。啊，我教练呢？一直在等你呢。不过刚我看王教练找他说聊点事儿。行，那我先去找教练了。那你我在这里等你。好，我最多20分钟，或者半个小时，很快。不着急。兄弟，幸会。哦，你好。打球吗？偶尔吧。业余的。进我们北城包场的球房，按规矩都是要走一杆的。斯诺克不打。9球。那给他摆个中巴，用9球的桌子。能进我们包场的地方，要么是自己人，要么是朋友。想做朋友的话就走一杆，否则很难服众的。除非你说你从来都不碰，完全不懂，那我们就不强求了。不是不打斯诺克吗？对，不打。红球你们随便摆，50球，有3次没落袋，就算我输。他是内行的，看出来了，面对我们这么多人都不慌，一看就是心里有底，手上有活。不要太为难他，给他个简单的感伤，礼貌还是要。第2球。第3颗。
过啊，当年啊可惜了，福利不好。他成绩比你哥好了，又没拿到什么奖金。要是换到现在啊，能买几套房了。不过没关系，年轻嘛，前途无量。你男朋友啊？唉，李青言正在里面和他斗呢。啊？我去看看。怕什么？你那位占上风呢。他们就是最基础的训练，不是真打，150个球一个个收，玩一样的。那看来这位前辈还挺关照这些晚辈的啊。为什么这么说呀？李青言他们大赛在即，如果真刀真枪的，一旦输了心态，那可就完了。这样摆球一看就是照顾他们心态。这孩子还挺懂事儿啊。李青言也不一定输啊，他可是小东哥的得意门生。里边那位，可是当年能把孟小冬摁在台球桌上大哭的人啊。我哥没那么弱吧？可以啊，兄弟。来晚了，没凑上热闹。没什么热闹，简单做点训练，练练手而已。介绍一下，这是我教练陈教练。陈教练您好，林一阳，陈放。他可厉害了，刚才全都进了。这位呢，也是来之前我才听说的林一阳，当初和你们6个是一代的选手。怪不得，我就说怎么这么专业。幸会。你不是要赶火车吗？啊，得走了。我送你，赶紧走吧，别耽误了。好。有傲气，有骨气，也有风度，配得上你。去吧。我很快就回。
除了要不要再说点别的？再见又是下周了。我们可以发消息。我又不是这周就走，要到4月初呢。等我回来，快的话，下周4。林天阳，哦，你好。好几个星期没见了，这是比赛选手酒店。难道你？啊，不是，我从英国过来。哦，赶我车，先走了。这么快就在一起了，可以啊。Hey, order's right back. Sorry about that. But if you want to. 我想想怎么问你啊，就是，你有没有女朋友啊？在这里，或者是要好没好的？想什么呢？想什么呢？刚在地铁里没信号，相信我，我对你是认真的，非常认真，相信我。我去送你，现在就出门了。我们火车站见，等我。好，那你坐酒店门口的电车过来，我就在下一站。小果，小果。遇到对的他，就要直球出击。小果，你想喝你喜欢的草莓牛奶吗？或者说看得出来，是我想你了吗？对他心动，就是想和他分享一切。你也来一袋吧，蒙牛草莓牛奶，牛奶美味，营养对味。新疆番茄是个宝，来碗茄皇错不了。茄皇邀请您精彩继续。你爸妈让我给你带点东西过来，我待会儿拿给你啊。你等我回来再说吧。回来一起吃晚饭吗？我等你。不一定，但你别等我，我晚上有点事情。这个也不错。真是色令之婚。他们说必须有勇气穿过沼泽和丛林，经过了考验的感情才会加分。Oh yes, I know。我以为在过去的记忆里。
少有什么值得被标记？时过境迁都用可以忘记，人生潦草选择不休，目标太渺小，都不可靠。直到我在报时时分遇到你，和你有关的一切都是我生命的减分。我的呼吸，我的节奏和情绪，看世界的眼神变得无比认真。直到我在学琴时分拥抱你，与爱无关的一切不是我生命的成分。我和你的距离从此变得亲密，我开始问你。说如果看到最美的落日会形成，记忆里要标注什么某时分。他们说必须有勇气穿过沼泽和丛林，经过了考验的感情才会加分。Oh yes, I know。直到我在报时时分遇到你，和你有关的一切都是我生命的减分。我的呼吸，我的节奏和情绪，看世界的眼神变得无比认真。直到我在学琴时分拥抱。反正已经见过教练了，送你去车站再回来没问题。之前都是你来的，也该我送你。你再不说话，我下站就回去了。我说话也不好听，说多了怕得罪你。你过去也是这样吗？差不多吧，跟男的就没什么好顾忌。那女孩呢？女孩估计都怕我吧，很少找我说话。就没有你想主动交流的女孩吗？从来都没有。谁说你没主动过？你追了我。为什么问我在学校有女朋友？就觉得太快了，心里不太踏实。那你说说，我该怎么样自证清白？我都来送你了，还要怎么证明？要是不相信你，我来都不会来。我从过来，每天都忙着上课、兼职，还有练球。今年毕业，我是恨不得一天拆成3天用，找工作、修学分、申请读博，还要每天的固定练球。最近的话，还要一直往返2个城市。相信我，除了睡觉和你，我根本没有时间想别的。什么叫睡觉和我？措辞不同，但意思你明白就好。
我争取早点回来。好。那我先走了。嗯。给你叫了车，坐车回去。我电车原路回去，很方便。车到了，快去，听话。Is this Mr. Lin's reservation? Oh, yeah. Yes. Come inside. Do you need help? Oh, hey. If you don't mind, I can hold your baby. Thanks. Hi there. I need to take my baby home every weekend to see my parents. That's why I have to commute. Yeah. Okay. You don't look so well. Are you okay? Yeah, I'm okay. Okay. If you need some hot water or something, just let me know. I have some. Thanks. I'm fine.
小狗狗儿？嗯，司郎君呢？没有，就是看他一直没给我发消息，不知道他平安到学校了没有。嗯，可他比你大吧？还有你这么担心啊？他上周就给我发了。嗯。到了，告诉我一声。准备睡觉，我去刷牙了。嗯。